iPhone 13更换中框总成，并且恢复原厂的防水效果。朋友们好，今天来给这部 iPhone 13更换中框总成。先看外观，能看到右下角这里的后壳已经碎得比较严重了，边框情况保护得非常好，没有较大的损伤。再来检查有没有隐藏故障，由于粉丝没有提供开机密码，我们只能简单测试一下。触摸没有问题，将手机关机。戴好防静电手套，这是静电手环。用仪器检测一下，功能正常。下面进入维修，撕掉保护贴纸，打下尾插螺丝，接下这张已经磕坏的钢化膜，后面我们给粉丝送一张新的贴回去。接下来进行拆屏，将手机放入拆屏夹具中固定好，推入热拆屏仪器中，开始加热。现在仪器在慢慢升温，等温度达到后就会显示2分钟的倒计时，我们需要耐心等待，让手机边框均匀受热。加热结束，放下吸盘。上面这个旋钮是有扭矩的，慢慢转动旋钮，抬起屏幕，取下手机，左右轻轻晃动就能轻松打开屏幕了。机舱内部非常整洁，没有拆修过。将手机放入拆机托盘中，把屏幕打开固定好，进入下一步拆机。依旧先是给人脸组件贴上保护贴纸，再快速打下挡板上的所有螺丝，取下屏幕挡板，取下电池挡板，断开电池排线、屏幕排线和听筒排线，就能把屏幕取下了。接下来拆卸原机的加密配件，要移植到新的后壳中。先拆大照相头，将保护铁罩卸下，断开排线，拆下大照相头，贴上保护贴纸，放到一边。先撕下这里的黑色贴纸，下面有颗固定的螺丝，拧下螺丝，断开排线，取出主板，拆下听筒，最后取下人脸组件，滴入适量的酒精稀释电池胶，拆下电池，将残留的电池胶清理干净。所有需要移植的配件全部拆卸好了，拿出等会儿需要更换的后壳，是粉丝要求的带配件的拆机中框总成。这个是粉丝原来的后壳，把它装好，后续会发还给粉丝。把拆机后壳在托盘上固定好，先来清理残留的防水胶。防水胶不清理干净会影响手机气密性，所以必须清理到位。后面会贴一张全新的原厂防水胶，保证手机恢复原厂的防水防尘效果。过一遍气吹清灰，这是清理完的效果。接下来开始移植配件，这是人脸组件，装回听筒，打上螺丝，将主板扣回机壳内，扣好排线，打上螺丝，将贴纸贴回。在安装大照相头之前，需要先做一下简单的清理，确保后摄像头没有灰尘。接着撕掉镜头的保护贴纸，将大照相头安装上去，检查一下后摄像头，非常干净，没有灰尘。将保护铁罩安装上去，拧好螺丝。最后安装电池，给电池贴上一张新的电池胶，撕掉保护膜。将电池对准位置安回机壳内，放入电池按压工具，来回滚动按压3遍，保证电池贴合得更紧密。拿出一张全新的原厂防水胶，13的原厂防水胶，这里是带个小海绵的。撕掉上面的保护贴纸，给手机贴上，盖上保护盖板，下面进行防水胶第一次保压，耐心等待30秒，保压完成。接下来拿出屏幕，把屏幕清理干净，清除残留的防水胶。过一道气吹清灰，清理一下前摄像头，检查一下，确保没有灰尘。取下保护盖板，撕掉防水胶保护膜，然后把屏幕安装回去，扣上显示触摸排线、听筒排线和电池排线，将屏幕固定好。接着把屏幕挡板和电池挡板安装归位，先把每颗螺丝扭到固定的位置上，
最后再一一打到适合的扭矩。撕掉人脸组件的保护贴纸，再撕掉剩余的防水胶保护贴纸，一起来确认一下有没有遗漏或者装错的地方。OK， 没有问题。那我们合上屏幕，进行防水胶第二次保压，最大程度恢复手机的防水防尘效果。保压完成，我们取出手机，打上尾叉螺丝，装机结束。现在通过卡槽孔进行维修后气密性检测，将手机放入专业气密性检测工具，打压，打压完成，保压，气密性通过，手机恢复了原厂的防水防尘效果。我们将手机开机，测试一下维修后功能是否正常。好的，可以正常开机，其他功能也都正常。装回卡托，将手机关机。给粉丝的手机清理一下听筒网，这是清理完的效果。接下来擦拭一下屏幕，给粉丝送一张新的钢化膜，最后再做一次整体的清洁，保证手机以崭新的姿态回到粉丝手中。这台苹果13更换中框总成到此已经全部结束了，接下来的后壳会一并发回给粉丝。